世界上交配时间最长的8种动物，怪异的交配特性，闪瞎你的眼睛不成问题。有的动物生来好色，一辈子都在想交配的事儿，简直是在用生命享受交配。有的动物一次交配14甚至20小时，不吹不黑，根本不累。有的动物交配结果更是惊人。这8种动物分别是什么？第8名，章鱼。其实从时间长度来看，章鱼的交配时长并不夸张，平均只有15分钟左右，最多也不过就20多分钟。但是章鱼的交配方式实在有点与众不同。大家都知道，章鱼别的东西不多，就只有脚最多。雄性章鱼的很多只脚里有一只名叫交接腕，就是专门用来交配的器官。在它们遇到合适的雌性章鱼之后，它们不会直接举着交接腕上去要求交配，而是会为了方便，直接把自己的交接腕从身体上断下来，送给雌性章鱼，然后由雌性来主导整个交配的过程。所以说，壮士断腕这件事儿，在章鱼身上还真是不稀奇。为了繁殖后代，雄性章鱼说断就断，一点都不含糊。交接腕就是雄性章鱼的生殖器，而主动舍弃生殖器之后，它们很快就会死亡。为了交配付出生命，这事儿同样也就只有章鱼才能做到了。因此，我们在市面上看到的各种雄性章鱼，基本上都是章鱼里的小处男被人类吃进肚子里之前，就没了繁殖后代的可能性。第7名，猪。没想到吧，这个榜单老猪也能上榜。通常情况下，公猪和母猪的交配时间是30分钟左右，最多可以接近40分钟。这个时间说长不长，说短也不短。如果再加上公猪母猪互相熟悉，彼此适应的时间，那么总时长可能就会有1小时以上了。做人不努力，猪都瞧不起。猪的平均交配时间，该说不说，可能比有些人都还强了。别看老猪长得呆呆笨笨，实际上只要学会本交，那么对繁殖后代这件事就手到擒来。由于现在大多数猪都属于人工饲养动物了，所以在公猪和母猪配种的时候，人类需要为它们营销相对舒适，甚至模拟自然生态的交配环境。一些育种专家还专门介绍过这些讲究，比如要保证地面的光滑，配种尽量选在平坦的地方，周边不要有什么障碍物。另外，人类应该保持环境的安静，避免让敏感的动物产生应激反应。动物交配这事儿听起来简单，有时候还真是一门学问。第6项，藏羚羊。藏羚羊这种动物非常神奇，它的交配总时间不能用分钟或者小时来形容，而应该以天为单位。在繁殖期里，雄性和雌性藏羚羊会产生频繁的接触，交配行为也随时都有可能发生。不过就跟人类少吃多餐一样，藏羚羊交配玩的也是一个少吃多餐。它们的单次交配时间不仅不长，甚至短得十分夸张，一般来说只有5秒钟。快速开始，快速结束，主打的就是一个快。不过单次交配结束，并不意味着整个交配行为宣告终结。事实上，雄性藏羚羊非常任性，它们什么时候来感觉了，马上就会拉着雌性藏羚羊试一试。整个交配周期大概是21天，在这大半个月的时间里，雄性与雌性的交配行为可能会发生无数次。正因为如此，虽然藏羚羊的单次交配时间很短，但次数多了，它们的繁殖结果也会相对比较理想。第5项，黄金蛇。黄金蛇是眼镜蛇大家族中的一个种类，这一种群的交配时间平均算下来大概是60分钟的样子。不过黄金蛇交配具有很大的不稳定性，具体就表现在因个体而异上。60分钟只是它们的平均值，现实生活里，黄金蛇交配属于旱的旱死，涝的涝死，长短差距可以说是十分悬殊。根据目前已经有的资料来看，世界上交配时间最长的黄金蛇可以整整23个小时不吃不喝，只干交配这一件事。这个专心程度，人类只怕也是赶不上的。而有的黄金蛇交配时间就短了，最短的可能只有10几分钟，甚至只有几分钟，严重拉低平均值。有科学家解释，交配时间更长的黄金蛇繁殖后代的概率就会更高。如果没有意外，
生娃这事儿和交配时长还是有正相关关系的。这里额外提醒一句，不要对黄金蛇太好奇，它们是眼镜蛇中毒性最为剧烈的一类种群，见血封喉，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第4名，马岛睾狸。马岛睾狸是一种身形比较小的哺乳动物，身体的长度是1米左右，体重也就只有1-2千克，在动物界，尤其是哺乳动物里面，算是最小的那一波了。别看它长得小，它的名气可不小。马岛睾狸最有名的一点就是交配时间长，单次时间最多可以达到8个小时左右。要是用人类的视角来看待交配这件事，维持8个小时的亢奋状态，那是想都不敢想的事情。马岛睾狸之所以能这么天赋异禀，这是因为它们的生殖系统和许多哺乳动物不太一样，其生殖器里面长了个阴茎骨，在骨头的支撑之下，8个小时问题不大。当然了，如果生态环境周边隐藏着许多危险，那么一次交配8小时，这事儿纯属自己作死。毕竟交配过程中，如果突然冒出一只猛兽，马岛睾狸逃都没办法逃。它们能在进化过程中保持8小时的交配时间，最根本的原因还是在于生态圈层中缺少天敌，与其他哺乳动物相比更加安全。第3名，宽足带蛆。宽足带蛆用实例诠释了什么叫做牡丹花下死。做鬼也风流，别的动物是用交配来丰富生命，而宽足带蛆是用生命来交配。雌性宽足带蛆的寿命非常短，基本上只有1年左右。在有限的生命周期里，为了尽可能多地繁殖后代，一旦遇到合适的交配对象，宽足带蛆就可以说是无所不用其极了。只要它们还没有断气，交配就可以一直持续下去。目前有所记录的最疯狂的交配时间大概是14个小时，大半天的时间都用来持续交配。不得不说，宽足带蛆的确是疯狂。雌性的承受能力很强，但雄性的承受能力就没那么强了。经历14个小时的激烈交配之后，雄性往往会因为身体的极度透支而死亡。这是真勇士，把爱情价更高打在脑门上。雄性宽足带蛆完成交配之后，通常情况下，雌性都能够怀上孩子。自然界中的大多数动物本来就是以母系传承为主，所以生下孩子以后，雌性宽足带蛆会独自抚养孩子长大。第2名，长鼻猴。如果说用生命交配是宽足带蛆的座右铭，那么用鼻子竞争，这就是长鼻猴的猴生生准则了。研究人员经过调查发现，长鼻猴的鼻子应该是经过繁殖期交配竞争的筛选，这才进化而来的。一般来讲，长鼻猴的鼻子越长越大，它们的生殖系统就越成熟，性能力相对较强，而且持续时间也更久。动物的择偶标准大多都是简单粗暴的，谁的能力更强，更容易让雌性怀上孩子，雌性就会选择跟谁交配。繁衍后代是动物的天性，发情期的一切选择基本上都以这个任务为目标。已知的性交能力最强的长鼻猴，一次交配的时间可以达到20个小时。不吃不喝纯交配，只能说长鼻猴还是牛啊。正是由于交配竞争的影响，在同一个生态圈子里，鼻子更大的长鼻猴往往种群地位也更高。可以看出，交配这事儿影响的不仅仅是繁殖后代，还会影响生物地位。第1名，灯笼鱼。在地球上如此庞大的物种种群当中，灯笼鱼绝对是最好色的一个存在。和别的动物几小时、10几小时的交配不同，它们的交配行为贯穿了它们的一生。从成熟开始，雄性灯笼鱼的终极目标就是寻找雌性，繁殖后代。一旦遇到合适的对象，它们会毫不犹豫地冲上前去，以一种献祭自己的方式进行交配。和雌性相比，雄性灯笼鱼就像是先天发育不全的残疾儿童，要啥啥没有，只有生殖器官最成熟。它们会一口咬上雌性的腹部，然后快速分泌一种特殊的体液，把自己的身体和雌性的身体牢牢结合在一起。接下来，雄性灯笼鱼的身体就会发生退化，各种没用的器官纷纷消失，最后只留下生殖器依然和雌性共生共存。从找到另一半开始，到最后退化到只剩生殖器官，
这一整个过程就是完全的交配过程，也是雄性灯笼鱼的一生。所以用一生来交配，这话形容它们一点问题也没有。早前生物学家没有弄懂其中的奥秘，还以为灯笼鱼是孤雌繁殖的产物，直到在雌性身上发现雄性生殖系统，大伙儿才终于明白这个神奇的物种。自然界的动物生理特性各不相同，交配时间也是大相径庭，有长有短。和人类相比，某些动物还真是天赋异禀。